次已经没有能 Q 感了吧？我有 EQ 感啊！妈妈穿那件衣服很 Q， 爸爸也说过了，讨厌了。被你这么一说，真有舍不得丢掉啊！这件总可以丢掉了吧？又来了！你为了是穿那件衣服带我去动物园的吗？拜托不要把我的回忆丢掉吧！这件怎么这么多啊？去把你自己的衣服整理一下。已经没有毛 Q 感了吧？超级 Q， 超级 Q！ 啊，上面有动感超人，怎么可以丢掉呢？强烈的预告！脸子缩成那样的 T 恤就可以丢了啦。反正我的衣服这么少见，就算不丢应该也没差吧。如果真要丢掉，就丢这件吧。那件不可以丢啊！那是我出社会以后用第一次领的年终奖金买的大衣。如果有这件大衣，我才能一个人度过孤独的冬天。你果然是个没办法丢东西的女人啊！这条长裤虽然是很久以前买的，不过现在看起来还是很时髦。